大家好，这里是黄金思维，我是金叔。今天我们将探讨 AI 时代对我们生活的深远影响，特别是在教育和技术进步方面的重要作用。在当今快速发展的科技世界中， AI 已成为一个不可忽视的力量。它不仅改变了我们处理日常任务的方式，也重新定义了学习和教学的模式。国立台湾大学电机工程学系的李宏毅教授指出，机器学习作为 AI 技术的核心，正在帮助机器获得学习的能力。这标志着 AI 不仅仅是科幻小说中的概念，而是实实在在地融入了我们的日常生活。例如，通过使用深层式人工智能技术，我们可以让 AI 写出结构复杂的文章、绘制图像，甚至是创作音乐。这些成就展示了 AI 在创造性领域的巨大潜力。与此同时，对话型 AI 如 ChatGPT 的应用，则进一步拉近了人机之间的距离。无论是论文校对、文案生成，还是电子邮件撰写， ChatGPT 都能提供高效的支持。这意味着在不久的将来，每个人都可以拥有自己的智能助手，极大地提高工作效率和个人生产力。然而，随着 AI 技术的进步，我们也面临着新的挑战。如何正确利用 AI 而不完全依赖它，这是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正如李宏毅教授所言，虽然 AI 可以辅助我们完成许多任务，但它并不能替代人类的独特创造力和批判性思考能力。因此，了解并掌握 AI 工具的同时，培养自身的技能同样重要。上一部分我们提到了 AI 技术的发展及其对我们生活的影响，现在让我们深入探讨一下这些技术如何具体地改变我们的工作方式和教育模式。随着 AI 技术的不断进步，其应用场景也日益广泛。以工作场景为例，过去白领们常常需要花费大量时间在诸如撰写报告、邮件沟通等事务上。然而，借助于像 ChatGPT 这样的对话型 AI 工具，许多繁琐的任务变得简单快捷。例如，通过给 ChatGPT 下达具体的指令，它可以自动帮助撰写或校对邮件，甚至能够根据提供的演讲主题生成吸引人的宣传文案。这不仅节省了时间，也让工作效率得到了显著提升。在教育领域， AI 的应用同样具有革命性的意义。李宏毅教授提到，他开设的机器学习课程吸引了成千上万的学生参与。面对如此庞大的学生群体，助教团队难以逐一回答每位学生的疑问，此时 AI 助手便发挥了重要作用。利用 AI 技术，可以快速响应学生们的问题，并提供详细的解答，从而提高了教学质量和效率。此外， AI 还可以用于批改作业和考试，减轻教师的工作负担，让他们能够将更多的精力投入到课程设计和学生指导中去。值得注意的是，尽管 AI 为工作和教育带来了诸多便利，但它并不能完全取代人类的角色。尤其是在教育方面，师生之间的互动交流是任何先进技术都无法替代的。因此，在享受 AI 带来的便捷的同时，我们也应注重培养自身的核心竞争力，比如批判性思维、创新能力和社会交往能力等。这些都是未来社会所需的重要素质。前两部分我们探讨了 AI 技术在日常生活、工作以及教育中的应用。接下来，我们将转向讨论伴随这些进步而来的挑战，并提出相应的应对策略。尽管 AI 为我们的生活带来了诸多便利，但其广泛应用也引发了一系列问题和担忧。首先，随着越来越多的任务被 AI 所接管，人们担心这可能导致某些工作岗位的消失。例如，在文案生成、基础数据分析等领域， AI 的表现已经非常接近，甚至超越了人类水平。这意味着，对于那些依赖于传统技能的人群来说，他们可能会面临失业的风险。然而，正如李宏毅教授乐观地指出，虽然短期内可能会有一些职位受到影响，但从长远来看， AI 更像是一个工具，它能够帮助人类从重复性劳动中解放出来，转而专注于更具创造性和战略性的工作。其次， AI 系统本身也可能存在一定的局限性和偏见。比如，当向 ChatGPT 询问关于个人道德判断的问题时，根据提问对象的不同，如背叛配偶的情景， AI 给出的回答可能存在差异，这反映了其背后算法可能存在的偏见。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对社会造成负面影响，研究人员正在努力开发更加公平透明的 AI 系统，旨在识别并纠正潜在的偏见。面对这些挑战，我们需要采取积极的态度来迎接变化。一方面，政府和社会应加大对在培训项目的投入，帮助受影响的员工学习新技能，适应新的就业环境。另一方面，学校和教育机构也需要调整课程设置，注重培养学生的综合素质，包括但不限于批判性思维、创新能力及跨文化交流能力等，使他们能够在未来的职场竞争中占据优势。
此外，建立一套完善的法律法规框架也是至关重要的。这不仅有助于保护消费者免受 AI 滥用的危害，还能确保企业在使用 AI 技术时遵守相关伦理标准，促进整个行业的健康发展。最后，值得注意的是，虽然 AI 具有强大的功能，但它始终是人类智慧的产物。未来，当我们每个人都能拥有自己的智能助手时，关键在于如何合理利用这些资源，而不是过度依赖它们。只有这样，才能真正实现人机共生的美好愿景。在探讨了 AI 带来的挑战及应对策略之后，现在让我们把目光投向未来，看看 AI 技术将如何演变，并预测其对我们生活方式可能产生的更深远影响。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 AI 正朝着更加智能化、人性化的方向发展。一方面，未来的 AI 将不仅限于文字交流，而是能够通过语音与人类进行互动。这意味着 AI 不仅能理解语言的内容，还能感知说话者的情绪状态，从而给出更为体贴和个性化的回应。例如，在你感到疲惫时， AI 助手能够察觉到这一点，并通过鼓励的话语或建议帮助你恢复精神状态。这种情感计算能力的进步将会使 AI 成为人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支持系统。另一方面， AI 的应用范围将继续扩大，深入到各个领域，从医疗保健到环境保护，从交通管理到金融服务， AI 都有潜力带来颠覆性的变革。特别是在教育领域，个性化学习将成为常态。借助于先进的算法， AI 可以根据每个学生的学习进度、兴趣爱好等因素量身定制课程内容，确保教育资源的最大化利用。这不仅有助于提升教学质量，还能激发学生的潜能，培养出更多具有创新能力和独立思考能力的人才。然而，要实现上述愿景，仍有许多技术和伦理问题亟待解决。首先，数据隐私保护是一个不容忽视的问题。随着 AI 系统对个人信息的需求日益增加，如何在保证服务质量的同时保护用户隐私，成为了急需解决的关键议题。其次， AI 决策透明度也是一个重要方面。为了让公众信任并接受 AI 技术，必须确保其决策过程公开透明，避免因算法黑箱而导致的误解和偏见。此外，考虑到不同地区间的技术差异，如何缩小数字鸿沟，让所有人都能平等地享受到 AI 带来的红利，也是一个需要共同面对的挑战。政府、企业和社会各界应携手合作，推动 AI 技术在全球范围内的普及与发展，努力构建一个包容、公平的智能社会。在未来，我们或许会看到每个人都拥有自己的 AI 助理，他们不仅仅是工具，更是伙伴。这些 AI 助理将在日常生活的各个方面提供支持，从健康管理到职业规划，再到个人成长。而这一切的前提是，我们要以负责任的态度对待 AI 的发展，确保其造福全人类，而非造成新的不平等。随着 AI 技术的快速发展及其在各行各业中的广泛应用，如何培养下一代适应这个由 AI 主导的新时代，成为了我们必须面对的重要课题。本部分将探讨教育体系应如何调整以满足未来的需求，并介绍一些关键技能的发展方向。教育体系的转型，为了让学生们在未来能够充分利用 AI 带来的机遇，现行的教育体系需要进行一系列改革。首先，传统的知识传授模式应当向能力培养转变，这意味着学校不仅要教会学生基础知识，更要注重发展他们的批判性思维、创造力以及解决问题的能力。通过项目式学习和跨学科合作，学生们可以更好地理解复杂概念，并学会运用所学知识解决实际问题。此外，编程与数据分析等数字技能也变得至关重要。尽管并非所有人都将成为程序员或数据科学家，但基本的技术素养有助于个人理解和应用 AI 工具。因此，在课程设置中增加相关科目，如 Python 编程基础、机器学习入门等，可以帮助学生建立坚实的理论基础和技术能力。关键技能的发展，除了上述提到的技术技能外，还有一些软技能同样重要。情感智能，随着 AI 在情感计算方面的进步，人类的情感智能 EQ 显得尤为重要。了解并管理自己的情绪，同时也能敏锐地感知他人的情绪变化，这对于维持良好的人际关系至关重要。终身学习的态度，在这个快速变化的时代，持续学习是保持竞争力的关键。鼓励学生养成自主学习的习惯，关注行业动态，定期更新自身知识库，才能跟上时代的步伐。伦理道德意识，随着 AI 技术的广泛应用，相关的伦理问题也随之而来。培养学生对 AI 伦理的理解和敏感度，确保他们在使用 AI 时遵守相应的规范，避免因技术滥用而引发的社会问题。实践案例分享，李宏毅教授在其教学实践中发现，当助教团队利用 AI 助手改进反馈方式后，学生的积极性得到了显著提升。这表明合理运用 AI 不仅可以提高工作效率，还能改善人与人之间的互动质量。例如，
在回复学生提问时，先通过 AI 优化语言表达，使其更加温和且具有建设性，这样既传达了必要的信息，又保护了学生的自尊心，促进了积极的学习氛围。展望未来，随着 AI 技术的不断成熟，它将在更多方面为教育提供支持。无论是个性化学习计划的制定，还是虚拟现实环境下的沉浸式教学体验，都将极大地丰富现有的教育模式，助力每一个孩子成长为具备全面素质的新时代人才。在前几部分中，我们探讨了 AI 技术的发展、应用及其对工作、教育的影响，并讨论了培养下一代适应 AI 时代所需的能力。在这最后一部分，我们将聚焦于如何构建一个健康和谐的人工智能生态系统，确保 AI 技术能够以负责任的方式发展，造福全人类，确保公平与透明。AI 技术的广泛应用带来了巨大的潜力，但同时也伴随着风险，尤其是在公平性和透明度方面。为了避免算法偏见导致的社会不公，开发者们需要致力于创建更加公正透明的 AI 系统。这意味着在设计阶段就应考虑多样化的数据集，避免因样本偏差而引起的决策失误。同时，公开 AI 算法的工作原理，接受社会监督，也是增强公众信任的关键步骤之一。强化法律框架，为了促进 AI 技术的健康发展，建立完善的法律法规框架至关重要。政府和相关机构应当制定明确的指导方针，规范 AI 的开发和使用。这包括但不限于数据保护法、隐私权保障以及防止技术滥用的规定。通过设立专门的监管机构，负责审查和评估 AI 产品的安全性及合规性，可以有效减少潜在的风险因素。推动国际合作，鉴于 AI 技术无国界的特点，推动国际间的合作显得尤为重要。各国之间应该共享研究成果和技术资源，共同应对全球性的挑战。例如，气候变化预测、疾病防控等跨国问题都可以借助 AI 的力量得到更好的解决。此外，通过加强国际合作，还可以促进不同文化背景下的知识交流，为 AI 技术的发展注入更多元化的视角。培养社会责任感企业和科研机构作为 AI 技术研发的主要力量，肩负着重要的社会责任。除了追求技术创新外，还应当关注其产品对社会可能产生的长远影响，鼓励企业采取可持续发展战略，将社会责任融入到公司的核心价值观之中，有助于形成良好的行业风气。例如，当一家公司决定采用 AI 进行客户服务时，它不仅需要考虑效率提升的问题，还要思考如何保持服务质量，确保客户体验不受损害。正如李宏毅教授所言，人工智能不会将人类变得多余，而是使人类变得更有价值。随着 AI 技术的不断进步，我们需要共同努力，构建一个人类与机器和谐共存的美好未来。在这个过程中，每个人都是参与者，无论是开发者、政策制定者还是普通用户，都应承担起自己的责任，共同塑造一个充满希望的新时代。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观看，记得关注黄金思维，咱们下期再见。如果觉得有收获，请长按点赞3秒支持我们，下期带你看更颠覆的认知升级。